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如果在最近要买一台家用 MPV 的话呢，其实我们能选的车型还挺多的。比方说比亚迪的宋 MAX 啦，传祺的 GM6， 通用家也拿来了两台车型 GL6 沃兰多，可以给我们去选。其实你看得到这四款车里面，他们的车身长度都在4.7米左右，轴距有2.8米，起码这样的身材能够让我们塞进去正常的三排座座椅，人是能正常坐7个人的。所以这些 MPV 或者说七座车型，我们是可以去考虑的哈。而今天我们借回来的另外一台车呢，也同样是在这个身材附近、价格附近的吉利嘉际。这一台车呢，其实我最早看到它的时候是在吉利研究院里面，当时研发的时候呢，它是跟星越摆在一块去做的哈。然后当时他们讲设计的时候呢，也很强调着嘉际要如何的跟星越、博越的车身线条融合在一块。所以最终出来的结果就是呢，你会发现这一台车整个离地间隙呢，要明显的比其他 MPV 的车型要高，而且看起来是有种 SUV 的感觉，包括那个车身的防擦条啊、套件了、啊。其实这样做有个好处，就是我们看到有烂路的时候呢，可以放心过去，因为离地间隙高了，通过性是有帮助的，过去不用担心磕底了哈。但有一个点会牺牲掉的，就是我们上下车的时候呢，需要稍微留意一下车顶的位置，包括在尾箱拿东西的时候，因为整一个车厢的高度呢会有所压缩，所以上下的需要迁就一点点，但问题不是太大。所以整一个事情就是有的会有事啊。还有一个，我们拿到这台嘉际，我看了一下它的价钱14.8万，然后我马上就联想到了传祺的 GM6，然后雪佛兰的沃兰多，然后摆在一块，发现他们价钱差不多，而且这个车的价格呢，顶配已经是跟沃兰多的次顶配差不多了。所以我觉得买车的时候很容易会把这三个车摆在一块。所以我今天我就想知道，到底这台嘉际、沃兰多、GM6，他们谁更擅长去做什么东西？我呢是挺喜欢新吉利跟领克的那种车厢的氛围的，因为它不再是以前那种很古板的状态，不讲层次不讲质感，现在没有了，因为他们知道自己需要把车厢里面的那种档次感给做上去。所以我们会看得到有很多不同颜色、不同材质的运用出现在这，而我们呢现在进到嘉际的车厢里面呢，就很容易有好感了。其实整个视觉效果呢，我觉得比以前老吉利年代做出来那种氛围呢要好很多。而这车厢里面呢，其实我觉得无论是 GM6 也好，嘉际也好，其实他们在档次感方面呢是已经做得挺不错的了。但他们两者走的风格是完全不一样，因为你知道其实吉利拿下了沃尔沃以后呢，很多设计的灵感是可以从沃尔沃上面得到的，包括这台嘉际也不例外。因为看得到中间这个扬声器其实就是沃尔沃上面那个 BMW 音响的那个轮廓在这。而我刚才说过我自己很喜欢的两个面料都出现在这台车上面，因为这种丝织的面料我们在不同太阳光照的状态下面呢，能折射出那种 bling bling 的感觉，再配上这一个屏幕，其实这个中控的屏幕呢，整个清晰度是挺高的，用起来也非常的流畅，边框的点缀也挺好。所以我单纯看这一个区域的话呢，我觉得档次感真的是坐上去了。然后至于中间这个液晶的仪表盘呢，我觉得对于整个车厢里面档次感的提升帮助真的不大，因为从功能、从视觉效果上面呢，还是没有比得上中间的这一块中控的屏幕。啊，其实这个中控屏幕呢，吉利自己也说过了，因为我自己已经把整个系统做得非常的完善了。你要用导航的话，我有高德的车机在这里，用起来多媒体的功能又能在线，又有4G 什么的，我已经做得很完善，自己还能升级，所以我是没必要再把那个 CarPlay 给弄上去了，所以我们这里是用不到 CarPlay 的。然后关于这一台车的空间，特别是储物空间，我很多次都说过吉利是不擅长去做储物空间的。但作为一台家用的 MPV 来说呢，没有好的储物空间确实说不过去。那这一台车呢，前排已经挖了很多
空间出来，已经用了很多心思去做储物空间。所以我们看得到哈，这前面有个专门给你摆手机的地方，它旁边可以摆一些零碎的东西，比如说钥匙，我们都可以摆在这里。然后电子档杆的下方呢，终于挖出了一个非常大的储物空间。之前我们是缤越的时候，我们知道电子档杆在这下面做了一个镂空，能摆一些小东西，但是有大部分空间呢都被占据掉。但这一次不会了，下面整个镂空的，还有无线充电面板在这一块。所以我觉得前排的储物空间呢，比我想象中景是高出了很多。然后这一块呢，还留了一个杯架给你，然后这个杯架呢，也算是我目前在国产车型上面第一次看到有冷暖不同温度的一个杯架了，你可以保持温度，也可以制冷什么的，其实挺好用的。不过有一个棒啊，就是杯架只有一个，如果你两个人都在喝，比如说麦当劳的可乐、星巴克的时候呢，只能放一杯在这，另外一杯你要不夹在那个门板上面，要不自己拿着。所以杯架我觉得还是少了一个哈。啊，关于第二排同样会有这个问题，就是如果你要找一个杯座去摆那种饮料的话呢，其实没办法找得到。因为后面那两个储物的空间呢，一个是给你去摆手机充电的，另外一个给你摆一些零碎的物品，旁边两个门板上面可以摆得到，但是那个饮料呢就会稍微倾斜一点点，摆瓶装饮料我觉得还 OK， 但摆其他的话呢不太好用。但总的来说呢，其实整一台车的储物空间确实做出了一个家用 MPV 应该有的水准，包括 USB 接口。其实这一台车 USB 接口呢最多的那个版本，就像我这一台车那样，一共有七个在这，第三排都会有独立的充电接口，确实想的是挺周全的。还有一个就是呢，这一台车其实天窗有两个版本的，一个是全景可以打开，就好像我现在这个配置可以打开的，但是你进出第三排的时候会受这个天窗的结构影响，所以进出第三排的时候呢，可能你的背会挨到车顶进去，稍稍有些不便，特别是身高高的人呢，可能需要迁就一下才能进去。但如果你买的是全景天幕的那个版本，就开不了天窗那版本呢，其实我觉得整个感觉挺好，就好像我们之前去试 308S 那样，整个天幕哇，通透性真的是非常的不错，就是不能开。但是那一个版本呢，进出第三排的时候会方便，那是只在中配车型上面出现，你可以自己去选择。其实关于乘坐空间的话呢，我觉得你首先得明白标配的车型只有两个不同的座椅布局，一个是中低配车型上面那个232的七座，还有一个就高配上面的222六座的版本。如果你想要我现在这一个223的七座的话呢，得你去选装。关于这台车坐起来的感觉，其实前排没有问题，你看到18的我坐在这里，其实整一个空间的余量还挺大的，驾驶视野也是足够的开阔。而第二排的话呢，其实可以自由的调节座椅的面料，做的也挺舒服的，包括这一个所谓的航空头枕其实可以这样拉的，如果你买到高配的话呢，其实这样挨着还挺好的，不用自己去后期再买那些后市场的头枕了哈。但这里我觉得有一点要说清楚的就是呢，因为它中间过道的位置其实是有一个活动的手枕的，挨起来挺舒服的哈。然后另外挨着门板那一边呢就没有，你如果你要挨着手的话，你得伸到那门板上面去，所以那个坐姿我感觉有点怪怪。如果它两边都有那个活动手枕的话呢，我觉得坐起来应该要舒服很多的。关于第三排的话，我也告诉你，只要我调到自己的驾驶座之后排稍微迁就一点点呢，第三排我是能够正常坐得进去的，而且坐进去那个空间的感觉呢，是让我觉得自己是能够接受坐一次长途的。只是那个头部呢，我是怕那些软基路段就稍微颠一下可能会顶到头啊，所以那后面呢，我觉得可能170-175左右的身高坐进去是刚刚好的哈。而如果三排全开的话呢，尾箱的空间，这一台佳绩就有点像是 GL6 啊沃兰多的那种感觉，就三排全开，尾箱就不能摆多少东西了，因为这尾箱只能接受一些随身的包包在那，不能兼顾那种伟大的载物任务。而在这个级别里面做得好的其实是传奇的 GM6， 其实 GM6 学了奥德赛那个东西，做了一个下沉式的地台，可利用的高多了很多，能载东西也算是它的一个优势。而这一台车呢，还是跟我们现在看得到市场上面的4.7米左右的 MPV 一样，就是尾箱可能你得想想是不是你想要的那个状态。
台嘉际我刚刚也说过，因为它的车身体型得挨着星越、博越的轮廓去走，所以它的离地间隙做得挺高的。因为这带来一个后果是什么呢？就整一个驾驶视野呢，现在我觉得开起来是挺像 SUV 的状态的。因为平时我们开家用的 MPV 呢，其实它会给到你那种接近轿车的驾驶视野跟重心，但这一台车恰恰相反，它就是一台 SUV 的状态。然后这台车其实我们现在如果要买 1.5T 的车型的话呢，都会给你搭配是一组 1.5T 然后配一个48伏的微混系统。而在五月底之前呢，都是这样搭的。为什么呢？因为吉利搞了一个促销活动，然后说那个48伏的微混本来是选装5000块钱的，现在都给你送上去了。如果你过了五月底买的时候呢，如果你要微混就要额外掏钱包，这个你要注意了哈。其实这个 1.5T 的发动机无论搭不搭这个48伏的微混，都会是我们理解的之前试的那个缤越是一模一样，都是177匹这样一个调教，可以吃酒啊，然后扭就会稍微缩水一点点，就跟领克的那个会有点不太一样，但是数据已经是非常好看，都是三缸的发动机。其实这一个动力呢，我觉得它可能会更多的倾向于整一台车的调性而做了一些细分化的一个调教，所以你现在起步开起来呢，就没有之前开着缤越啊、领克零二零三的那种冲的感觉，整台车会缓很多。其实开起来呢，我觉得动力还挺好掌握的。如果你要快开的话呢，确实那动力也能够上得来，而特别是这个驾驶模式，其实对整个动力体验影响还挺大的。这个东西如果你要用 Eco 模式呢，这个车基本上怎么踢都不走的。Normal 的模式下面呢，整台车我觉得还是正常的一个动力表现， Sport 呢还能快开。然后得说清楚的是，因为有了48伏这个微混系统，如果你想把它利用起来呢，得去到 Econ 的模式。因为 Econ 的模式我们刚昨天从机场过来的时候开就试过，在高速上面呢开着100、110、120巡航，我滑行啊，其实它会把发动机给关闭掉，进一步省油的。但是在海南这种天气下面，我会发现明显的一个缺点就是滑行的状态下面，空调的制冷能力是会缺失的，就很快就会把原本储存的那些冷风都给用掉。所以如果天气太热的话呢，我就不建议去用这个 Aircon 的模式。但是在海南以北的地方呢，我觉得还能够用得上，能省到部分油的。我可以给你们去做参照，昨天纯高速四个人载着小部分的行李去走高速，表显呢我开了110公里，表显是7升，然后实际加了油是加了8.3升啊。其实那个油耗我觉得都作为一台这么大的 MPV 来说呢，还是能够接受的。然后那个48伏呢，其实更多是承载着车厢里面的那些电器的负荷，你就不要期待着有这个48伏这一台车能够在市区低速的时候爽快到哪里去。因为整个综合的功率呢只有130千瓦啊，确实跟那个 1.8T 纯汽油版的车型是差不多的哈。而关于变速箱七速的双离合，就先听到 1.5T 本来就三缸，你还给我一个七速双离合怎么办？实际上呢，匹配不好的厂家才会让你觉得纠结不爽接受不了。但实际上吉利最近些年来做的三缸跟双离合的匹配呢，已经做得挺好的。平时开起来我觉得这个变速箱还挺舒服的，也没有什么毛病能挑得出来。如果你非得挑毛病的话呢，就是可能慢行久了以后变速箱会有些拉扯，但它不是顿挫，有拉扯，有一些小的声音出现。但除了这个以外，大部分的状态下面开起来都让你觉得舒服的，所以变速箱整个动力总成呢，我觉得都没有问题。关于行驶品质这一块呢，其实吉利最近出的新车都做得挺好，包括这一台嘉际在内。其实我走烂路觉得车是挺舒服的，整一个底盘的稳定性也做得挺不错。然后有一点点就觉得这个底盘是稍微有点点偏硬，不过座椅能弥补一部分。而关于转向的话呢，现在在嘉际上面看到这个很有吉利风格的转向，我觉得就没有什么毛病。因为平时开起来你会觉得挺舒服的，如果你觉得手感不太对的话，还能调一下转向助力的轻重，
觉得转向只要在家用的角度好用舒服停车方便就已经做到位，因为在这台车上面呢，我们其实真的不太需要去讲它的操控跟运动什么东西，我觉得那是真的太扯了。而且再加上现在加距这么高的一个离地间隙呢，如果能把车开舒服开稳了，我觉得已经完成任务了。所以这台车呢，我觉得平时开起来是舒服，底盘行驶品质做得挺好，然后隔音的话呢，其实环境隔音做得还 OK 了，但是这个发动机声音呢，我觉得还是会稍微偏大一点点，但还属于可以接受的范围，至少我不要听得到那种很粗糙的三缸声音，或者说它在抖，那个感觉就不好。但这台车呢，其实不会让你有那种很咬人的声音存在的。好了，看完这台佳绩以后呢，我们就回到最初那个话题上来，到底沃兰多 GM6 跟佳绩谁更擅长什么东西。先说一下这台佳绩哈，其实这一台车呢，我觉得它在动力跟行驶品质上面是有优势的，而且我们还能够买到一个 L2 级别的自动驾驶，用起来非常的好啊。这个级别里面佳绩的 L2 自动驾驶呢，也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存在哈。沃兰多那一台车呢，我是挺喜欢它那个 Redline 的套件，因为它看起来呢非常的帅，而且车厢里面的空间布局也做得挺好的。其实雪佛兰也提出了一个新的概念，就叫做七座的轿车。然后这台车呢，用的是一个 1.3T 三缸加 6AT 的变速箱，在通用整个大技术背景的状态下面呢，是有一定的品牌加持的。关于传奇 GM6 那一台车呢，我觉得它做的最好是什么，就是它的那个尾箱，因为它学奥德赛的那个东西啊，整个下沉的空间做出来以后呢，三排全开，这尾箱还能装不少东西，所以呢，这也是它在这个级别的 MPV 里面做的最好的一个尾箱的空间。说实话，我觉得 GM6 跟佳绩的定位是非常接近的，但 GM6 会擅长去做车厢的整一个空间，然后它的动力呢，看起来的规格有些人会更加容易接受，因为它是四缸跟 AT 的变速箱，对吧？那实际上那台车的动力我觉得就没有佳绩做的那么完善，因为现在佳绩我们看得到它除了有 1.5T 的纯汽油版本以外，还有微混，有 1.8T 的纯汽油，还有一个 1.5T 的 plug-in， 所以整一个动力的分布呢是非常的全面的，而且动力的体验也做得好，所以呢这一台车在动力跟行驶品质上面呢是有它的一个鲜明的特点的。还有一个关键就是大家做 MPV 的时候都往轿车上面去做，这一次佳绩做出来的效果就是他把自己弄成一台很好的 SUV-MPV。